另外呢，就是世尊转生为莲花国王时，一次他的领土里发生了一场严重的瘟疫，死了许多人。国王唤来医生问：如何才能消除瘟疫呢？医生回问：若有如何打鱼的肉，则可医治。其他的办法，因为瘟疫之毒所致病，无法知晓。国王选择了以良辰吉日，所以就是在有些时候呢，在有些地方会出现这种众生共同业力带来的这些瘟疫等等的这种疾病啊，这样的时候，那就像这里面讲的一样，医生们也是没有太多的办法能够可以在治疗啊，看不出来什么是哪一个药才是对他有帮助，哪一个才是最有用，这些原因是什么呢？因为业力，众生的业力，就像我们就是在今天如果是在天空有很多的雾，所以就有的时候就看不到自己的眼前有很近的地方，像比如说有的时候呢，就是在机场都是没有办法在飞机降落的，这种情况也有嘛，对不对？那是什么？因为雾遮住了我们自己的肉眼嘛，那么这样的同样的道理，我们众生的业力然后就污染了遮住了那种怎么说呢？那个治疗的方法就是医生的医术，并不是说医术高与低的问题，也并不是说这个世界上有没有这个病的这个药，完全不是这样的一个问题。最主要呢，就是业力非常严重，就像现在我们就正在这个人类的众生受苦的这种疫情一样的道理啊，所以疫情也找不出来什么就是真正的一个方法，它可以治疗，已经长达这么2-3年嘛，现在已经接近3年的时间都没有办法治疗，原因是什么呢？那难道现在的这个21世代的这个医学不发达吗？当然不是啊，而且是全世界在任何一个地方的怎么说呢，医生或者是任何一个再有能力的那些国家也是没有任何办法的，原因是什么？因为人类共同的这个业力越来越严重，所以呢，就是在这个业力的这个怎么说呢，那个污染就是遮住了所有这些好的方法，就是都看不出来的。就像这样，那这个时候那个时候呢，就是也是一样的。那么这些事情呢，也并不是说是在人类上第一次发生，那当然也是过去也是很多地方都是有这种的问题，但是过去的话就是也没有像现在一样，就是相当人类的发展也是没有像现在一样的，但是也是人类的那个怎么说呢，那些痛苦也是没有办法像现在一样的共同的。那过去有些地方很好的时候，有些地方又比较不好，那现在都是整个的地球上的人都是变成相当于也是一个一团嘛，就是相当于变成一家一样的，那么就是来来往往什么就反正就是这个怎么说呢，一个病的传播也是非常的高嘛，所以就一样的就是因缘都变成一坨所以就业力都是这样来的。那么那个时候呢，就是世尊的那一世呢，就是那个时候的国王，就相当就是他们那个时候众生那个国土呢，本身就是很严重的一个众生的业力来带来了这种瘟疫，但也是他们又不幸当中呢，就是有非常非常的幸福的，就是有这么殊胜的国王。那尤其是国王是世尊的这个有一世就是正在修持佛法，就是正在修持菩提道的一位，那么就是变成了他们的国王，所以就是可以有机会救度他们。清晨沐浴、更衣、手持、发观斋戒，对三宝做了广大供养，猛烈祈祷之后，愿发愿：愿我死后立即转生为洞穴河中的如何打鱼，
说吧，便从树边张皇宫上跳下，立即转化为杜穴河中的如何打鱼。接着那条鱼以人鱼对众人说：我是如何打鱼，你们取我的肉吃吧。于是众人纷纷割取他的肉，身体的一次割完后，又搬到另一次割，一次的肉割下后，又生出来，如此交替使用鱼肉后，所有的病人全部康复了。那条鱼又对众人说：我是你们的莲花国王，为了使你们摆脱疾病，舍弃了自己的性命，转身为如何打鱼。你们若想报答我的恩德，则应竭力断恶行善。于是众人都依照他的教诲去做。从此以后，他们再也没有堕入恶趣与邪道之中。对，就是如果是众生的共同的业力跟因果就是这样。有的时候呢，就是有一些觉得在面前上有一些就是不太顺利的，或者是比较倒霉的一些情况，那不一定也是会是真正的倒霉的事情。就像比如说很多人来说到，就像我们在藏地西藏来说到，那过去西藏当然就是医疗条件各个方面也是不是那么的好嘛，但也是大部分如果是真的有得到了一些没有办法治疗的那些病，知道了以后呢，都是会修持佛法，然后做很多很多的功课。那当然西藏每一个人都是有信仰佛法，但呢就是众生还是一样的，就是尤其是在世间人的话，那就是相信是相信，信仰是信仰，尽量的修持，但是修得好是那当然就是没有那么容易的，所以并不是所有的人都修得特别好的。但是有些人得了一些完全没有办法治疗的那些，医生也是说，那只能是要去看多少时间，1-2年啊，30年就这样。那也许可能是短的话就是几个月，长的话1-2年这样的时候呢，那已经是他自己也是内心里面完全可以放得下，然后就是做好一切可以走的准备，然后就直接把这个整个的这剩下的整个的过程当中修持的情况下，有些人会修了几年以后还是一样的，身体没有病不好啊，然后就后来越来越好的也有的。但有些人就是在延长几年，或者是在更比较早一点的走的也有，但是到了走的那一天，都已经变成没有任何的放不下的，都是内心里就是一直讲，人有生就会有死，这是所有的人都同样的。但是因为我呢就是得了这个病，所以呢就这个病对我来说的话就是最有恩德的，所以这几年我就做了许多的修持佛法，到今天呢就是已经达到了一个能够可以心里没有任何的挂碍的，已经达到这样的程度。所以这些一切都是以这个病的恩德都会这样说的。那么这样说的，我们仔细的去看一下，仔细的去想一下了，那事实也是真正的如此啊。就是因为如果是很多所有的人，没有任何一个人就不要面对死亡的，都是要面对死亡的。但是这些里面有些人健健康康的时候会走，有些人呢就是生病1年2年就会走，但也是没有确定说，就像比如说你不是癌症什么，你可以治疗的。那么可以治疗的病也是你就治疗1-2年，最后走的也有啊。但是到死之前也是不知道你的病是不能治疗嘛。但是也看根据情况，好像应该好吧，应该不好吧，就是一种希望，一直那种病的话，那当然就没有办法，就是说放下一切。到死之前也是病人自己也是没有认为他会走，尤其是比较年轻的人来说的话，那都会想。那我的病也并不是什么治不了的那种事情啊，就还好吧，就反正有一天会好吧。那家人也是会这样想，那包括医生也会这样想。
但是这种病格完全可以确定了这个病不能治，那这两个就差很多。差很多是什么？另一个是他没有其他的选择，只有放下，对不对？那只有放下的话，一个好处，因为他本身就是修行人，本身就是佛教徒，那么因为实践的各种各样的原因呢，就没有太多的时间修持佛法，因为烦恼很严重嘛，执着很严重嘛。虽然知道修持佛法是很好，但是呢就没有办法做到所有的人都是真正的修行嘛。同样的道理，但是你今天已经是医生都已经评定了，那你的病是全部要治完是不可能的事情，但也是要拖延多长时间也不确定的时候，自己也是内心里面可以放下。所以呢，这种情况呢，就是最后变成这就是一个对他很有恩德的一个事情。那如果是这个怎么说呢？没有修行的情况下，那就不一样了。如果是一个普通的人的话，那就不一样，那些就是更折磨。也许可能是会有一点点活的可能性，心里有这种想法的话，也许可能更好一点，都不会想我会死，所以就是痛苦是有，感受那种疼痛等等各种各样是有，但也是会有一个希望，就应该会好了，我的病应该会好，医生也没有说我的病不能治，我自己看起来也是我的病应该会治，就有这种希望，那家人也是会这样想。但是最后会走的时候呢，就没有什么嘛，就是反正就走了那种如果是没有修持佛法的人来说到，就没有提早知道是应该是更好一点。但是一个修行人来说到，就提早知道的话，他有这些个好处。所以这些一切都是问题在哪里？想不想得通，放不放得下。如果是能放得下的情况下，那就完全是一个可以解脱的开始那么就像这些怎么说呢？当初他们的这个地方呢，就是已经发生了这个瘟疫的话，那就是一个很严重嘛，那就是可能没有很多地方不是这样，但是只有他们的地方那样，那就大家都觉得就是我们很没有福报，会这样想嘛。但是他就是有这么好的一个国王，那国王呢，就是相当就是我们今天学习的这个自轻他重的这个方面呢，就是真正的在行动上做到了。然后同时呢，就是因为这个起心动念又不一样嘛，他这个国王这样的发心的原因，就是完完全全就是为了修持佛法，并不是为了实践法所以呢，他就是救了这些众生，他的这些国民都是，他肯定只是会把他们当作是一个众生，而且众生是有这种怎么说呢，那个痛苦的感受，所以要为了救他们，所以就放下自己。那肯定并不是什么说我就这一次就是相当就是从这个那么高的路程上面跳下去的话，那么就是这些我的国民呢，就是对我越来越好，所以我就可以成为一个好的国王。他不是这样的起心动念嘛。如果是只是这样的一个起心动念的话，他那一次的死亡也没有什么太大的价值嘛，对不对？第一，第二来说的话，就是国民也是不会得到，那么就是他们最后都是根本就不需要。从此以后就他们都没有堕入过恶趣，没有堕入过那种三恶道当中，就是已经得到这么大的一个功德，这是不可能的事情嘛。甚至他们的那个治疗的瘟疫的这个方面也是不一定有效嘛，就这样的。所以呢，怎么说呢？今天在不管是任何一个人，相当就是在修持的过程当中，有自利跟利他这两种区别来说到，就是利他的方面来说到，就自己如果是一个相当就是国王也好，或者是大的医生也好，或者是这些有能力的人，那就更能够可以做得到利益他人的。那么就伤害来说的话，也是一样的，就是一个大医生或者是一个大的那种有权力的，或者是一些大的政治人物，如果是有不好的起心动念，那也可以伤害到就各种各样的怎么说呢，众生嘛，而且是威力就很大嘛，就像引起战争一样的。
那这些的根本的有这种能力的人，那么造业是非常严重的造业嘛，那一般人根本做不到的这种造业嘛。所以如果是一个这种大的人物，是一个修善的，是一个善的人，那也是可以做到很多的善嘛。所以就这个不一样。所以这个来说的话，就是要修持自利利他的这个方面来说的话，利他的方面呢，就是有各种各样的怎么说呢？那个身份也各种各样的层次，也各种各样的方法来可以利他。自尊做人着空